些空气最爱吃巧克力和黑暗，也问我为什么的爸爸流浪在路上，萤火虫请你告诉妈妈我很坚强，被青春背井离乡，真拥抱过做栋梁。别笑我这是个没人爱的胆小鬼，现在我要证明自己其实很勇敢，奇迹里不知关键中我要去闯荡，千辛万苦的修炼渴望成长的彼岸。哟，雷探长来了。雷探长好。小凡也在你房间？哎呦，哼，有什么指示啊雷探长？我雷振平，你也太缺德了吧你！你一张嘴就放屁。刚在路边吃了一份油炸臭豆腐，很可能不干净。哎，我跟你说，局长发话了，你现在是警局的关键人物，能不能一举把两大黑帮拿下，就看这次他们决斗的情况。啊？再说一遍。哎呀，你别管那么多，反正我告诉你，你现在的任务就是务必确保他们能打起来。打起来？惊讶什么呀？这叫什么呀？坐山观虎斗，坐收渔翁之利，懂吗？我懂个屁！我懂。你知不知道这一战江城会有多少人没命？不是我说，你们警局不是一向宣扬什么以和为贵、依法办案吗？你现在不去查案，你们非要看决斗，我看你们警局是非奸即盗吧？你们推我干嘛呀你？现在是你碰见警察放法律的时候吗你？我问你，小马总吗？桌子快，楼下。谢副会长，大驾光临，有失远迎啊！您今儿这是啊，找杨小狼。小狼他没在楼上吗？谢有龙来了啊！不能让他看到我跟你在一起，快！谢有龙来了，跳下去吧！啊！哎，快点快！你太高了，不行不行！管你呢，不用管我。文弟，哎，谢副会长，给您来点什么茶呀？哎，等会儿再说吧。贤弟，哎，那，快快快快快，藏起来藏起来，快！贤弟，我不回来，不许出来！贤弟。大哥来了也不说出来迎一下，大哥，
要出门啊？帮我二舅送点东西，就没来得及收拾。你怎么这么慌啊？嗯啊，有吗？可能是有点冷吧，哆嗦。哆嗦，冷。冷你就多穿点嘛，这衣服可不能压箱底儿，不是？哎，大哥，这什么味儿啊？这是？好你个该死的黄鼠狼！黄鼠狼，咱这酒楼啊，最近生意太好了，总招这些没安好心的黄鼠狼，抓好几天了，这不是今天自投罗网了？赶紧把他弄走！这东西又脏又臭的。那除了泔水师傅，谁愿意碰他呀？哎，大哥，你要是不嫌弃，要不然你把他扔了吧。啊，赶紧过来，说正事儿。我蛋蛋哥让你老实点。行了，你跟他置什么气啊？明天我找人把他宰了啊。那太好了。哎，对了，蛋蛋哥，你这次亲自来找我有什么事吗？谢副会长。来尝尝我们店新进的上等的龙井。啊，有劳了，刘老板。来来来，请。好茶啊。那你们俩。啊，你们俩，会长已经跟黑沙帮下了战书，后天午夜决战中央大街。小狼，你大展拳脚的时机到了。这会出人命的。是会出人命啊，不过值得。黑沙帮这帮蛮子来我江城夺我少女，抢我地盘，为了江城的和谐，他们死不足惜。说的太对了，但是，我这个身板，恐怕会给青龙会拖后腿。我还是在家给大家烧香祈福来的实在。你跟楼长老绝对秒杀他们。贤弟啊，跟我你还谦虚什么呀？你的武功我是见识过的。你看你才正式入会，啊，师父就委任你这么大的权力。现在你就甩手不干了，你让师傅的脸往哪儿放？也对，以段会长的性格，那肯定不会饶了我的。丹丹哥，非战不可吗？非战不可。如果非战不可，那确保要万无一失。是啊，这个黑沙帮啊，来自蛮夷之地，有些邪门的功夫，不能掉以轻心啊。我听说那个疑犯会用毒飞镖，那除了这个，他还会什么邪门的功夫啊？他们那个少帮主修一啊，练的一身点穴的功夫，这么强？那我还是离开江城好了。回来！现在不光是黑沙帮，弄不好警局也来跟着落井下石，你知道吗？而且，雷震霆那傻瓜一准来捡漏，你信不信？你老实点，信不信我现在就扒了你皮！哎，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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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总之啊，能不能把黑沙帮铲出江城，就此一战。贤弟，其实你要做什么，我早就安排好了。蛋蛋哥，请讲。到时候你只管盯好周围的环境，别让警局当搅屎棍，坏了我们的大事儿。还有，别让他们偷袭我们，知道吗？嗨，我看是蛋蛋哥多虑了。就警局那帮草包，都是胆小怕事的主，他们还敢偷袭？
你怎么知道他们不敢呢？嗯？这全江城人民都知道，就警局那帮废物，尤其是那个雷震霆，天天空喊口号，除了会宣扬，还有什么标榜正义，他连屁他都不会，混蛋！就这雷震霆，胆小如鼠，哎，成天顶着个大方脸，还号称自己是江城第一神探，就他还第一神探，而且傻了吧唧，根本抓不住逃犯啊！对，别说偷袭了，你就让他现在站到你面前跟你对峙，他都得吓得屁滚尿流的。大哥，你放心，我回去呢继续琢磨琢磨，我给他们看好了，肯定不会给咱们青龙会丢了脸面。好。小狼，你能有这份心大哥就放心了啊。哎，我倒是无所谓，就是无双他啊，娄长老怎么了？小狼，大哥知道你跟无双呢是表面不和，但是关系匪浅。你第一次到会中那个铜牌就是他给你的，对吧？哎，既然大哥你都知道了，那我就不多说了，我知你心。哎呀，如果到时候万一啊，我是说万一啊，万一我不在了，你一定替我好好照顾无双。丹丹哥，你言重了。你放心，我一定帮你照顾好娄长老。嗯，好兄弟，行了，我先走了。哎，那我送送你。哦，对了，门就别关了啊，放房味儿，这味儿。慢走啊，丹丹哥。来，小狼，你还是跟我们一块儿走吧。是啊，小狼，你自己在这儿太危险了，还是跟我们一起走吧。走不了了。自己选择的路，跪着也得爬完。连黑帮都知道尊严有多重要，我总不能给杨家丢了脸吧？奶奶还看着我呢。从某种程度上来说，小狼，你开始有杨家后人的样子了。二舅，你就别讽刺我了。喏，这是我全部家当了。就是这么点了？是有点少啊，还不够你塞牙缝了呢。那算了。哎，别，谁说的？回来的时候记得还给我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给你看好的。哎，小狼，雷探长去哪儿了？呀，糟了，我把他给忘了。扶一把。哎呀，你快坐这儿吧。哎呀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还挺得住，就是有点迷糊。想要干成一件大事，就必须有所牺牲。你这为了正义，这牺牲也够大的。哎，小狼，哟，雷探长怎么坐地上了？小狼，这屋什么味儿？怎么一股陈年油炸臭豆腐的味儿啊？这是？这不是上午刚吃完臭豆腐吗？
哎，小凡，赶紧去我屋里，随便拿条宽松的外裤来啊！啊，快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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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的，老爹。我跟你们俩说，我会出动所有警力保护你们。虽然说生命难违，但我也不会忘了保护你们的初衷。我也不想他们打起来，但是现在的情况是没办法避免了。如果他们觉得能让江城少一个黑暗势力，也或许不是一件坏事。你少一个黑暗势力能怎么样？哎呦，你少两个又如何？你真以为他们的消失，江城就能太平了吗？那至少能好一点吧。我跟你说了，我这次如果有什么三长两短，你就赶紧走，听见没？我就保护不了你了。老六，带上小范一起撤。哎呀，雷探长，你真是胸怀大义呀！啊，小狼，我跟小凡商量好了，这次啊，我们哪也不走了。啊，二舅，你们得走啊！你这万一黑沙帮得逞了，那以后中华酒楼都得看他们脸色吃饭。你就别说了，明天晚上我在这儿备上等的好酒，等你们回来。啊，老爹，你的裤子拿来了。这屋什么味儿啊？小狼，你在房间里面吃臭豆腐了吗？雷探长，那，哎，走走走走，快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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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什么味儿？臭死了！在场的诸位都是我青龙会歃血为盟的骨干，今日一战关乎着我青龙会生死和尊严，有龙在此谢过了。不铲除黑沙帮誓不罢休。铲除黑沙帮，铲除黑沙帮，铲除黑沙帮。兄弟们，今天是我跟龙哥特意为大家准备的好酒好肉，大家都吃好喝好。等这场战斗结束以后，我会为大家安排大酒给你们请功。好，把他们打回边村，把他们打回老家，打回老家，打回老家，打回老家。好了，吃饭吧。哎，自己干。哎，师傅，哎，今儿这个荤菜炒的不错呀。那是肯定的，我跟你说啊，今天早上我起早啊去买那些新鲜的牛羊肉，可嫩了。而且啊，我告诉你，今天肉的价格特别便宜，同样的价格我多买了一倍的量。放心吧，肯定让你们大家吃饱。哎，靠谱。干一杯。不好意思大哥，今天胃有点不舒服，就先不喝了。大哥大哥，咱俩干一杯。无论是对你我个人，还是整个江城来说，都是一个全新的开始。所以大家一定要全力以赴。全力以赴。很好，一分队跟着我去庄大街控制场面，二分队定服装东街，三分队定服装西街，剩下的人原地待命，听消息前来支援。是的。雷站长，你这是要干什么？向局长汇报，对于黑帮火拼的抓捕工作已经全部安排好了。胡闹！我之前是怎么跟你说的？你这么做只会打草惊蛇，搅乱大局。行动要等待最佳时机，不能意气用事。可是老师，可是什么可是？没有我的命令，谁都不能擅自行动。袁探长，在，把你的人也都集合起来待命。是局长。今天的行动由我统一指挥。
别给我幸灾乐祸，我告诉你。哟，雷探长，我哪敢在您面前幸灾乐祸呀？您可是江城第一大名探呐，我算什么呀？对吧？跟我走。刘探长，咱们现在怎么办？过来过来，你们俩换上便装，悄悄赶到中央大街去观战，一旦有什么状况，尤其是有民众受伤的情况，立马通报支援。收到。是你收的。去吧。剩下的人跟我在警局待命。是。我是不是刚说完要洗个脸上，没听见吗？蛋蛋哥，我敢打赌，今天黑沙帮不敢出现，十块大洋。咋了？以后没人的时候再叫我蛋蛋哥。我也打赌他们不敢出现。哎，不是毛了，咱俩得对立。现在是讨论这个的时候吗？别耍花样！哎，大哥，咱们就这么几个人吗？其他兄弟呢？一会儿就来。啊，龙哥，不好了！行，离我远点。这股味儿，说怎么了？四主堂的兄弟晚上不知道吃了什么东西，食物中毒了。啊？你说什么？一个个上吐下泻，浑身无力，都躺床上起不来了。现在就剩我们几个兄弟了，晚上只喝了点酒，没吃菜。龙哥，这怎么办？一定是黑沙帮那帮杂碎干的，敢跟我玩阴的。大哥，要不然这样，派我去跟他们谈判，咱们讲和，以后井水不犯河水。你说什么？讲和？我告诉你啊，我们青龙会就没有讲和这一说，知道吗？这帮绑架少女的杂碎，即便是敌众我寡，也绝不能轻饶了他们。我不是这个意思，你看啊。闭嘴！你除了会认怂，还会干什么？你怎么说话呢？我都说了，派我一个人去谈判，谈好了和平解决，谈不好我第一个死。总比某些在这干瞪眼的婆娘强多了。你行了，龙哥，恐怕现在要撤，也撤不了了。在下再一声爱我好吗，只要你爱我别走，对着星星许诺，
你是我的所有，没什么能够比得上你在我心中，再多的梦想也愿与你一同拥有。再一生爱我好吗，只要你爱我别走，没有你的夜空我的心情是寂寞，牵着你的手一起遨游幸福中，用未来圈住所有的梦。